主权红线，他讲的台湾有事，学安倍晋三，我觉得日本就应该有伤势啊。日本人到目前为止的消息啊，不但是拒不道歉，也不要把话收回来，甚至说高市早苗12月份的时候要参访靖国神社，到里面披麻戴孝，哭得死去活来，就是要做给你中国人看，这一切都是有预谋的。高市早苗这个妈妈桑讲出来的话，真的把台湾害到了，几乎所有人认为仗打不起来。高市早苗做了一个违背的事情，整个围台大陆出动的战斗机60几架次，大家想一想，你认为这一切都是偶然吗？为什么韩国、朝鲜、俄罗斯突然之间都对日本表达强硬呢？这一次发生战争的可能性非常大。现在呢，中日关系不但没有缓和，而且几乎是全面炸锅了。就是因为高市早苗一句台湾有事的这一番言论，引爆了北京震怒。我们要来看到呢，现在学者点出来，因为说其实呢，高市早苗他这一句话就是直接踩到了北京的4道最高的等级的红线。我们来看到，包含了是主权红线，认为他讲的这一席话呢，暗示台湾不是中国的一部分；还有民族记忆红线，因为挑动了日本军国主义的历史伤痕；还有政治尊严红线，明明才在釜山跟习近平承诺说，会稳定关系，但是怎么回国之后就背刺挑衅？还有包含了国际化红线，企图要把台湾的问题推向国际战场。所以呢，北京现在反应也是非常的激烈。你可以看到，北京马上就祭出了4把利剑，包含了旅游禁令。日本的经济产业省就评估说，如果中国的游客减半的话，那他们 GDP 至少是会下滑0.3%，影响47万人他们的就业哦。还有包含稀土管制，因为日本的这个高科技产业呢，非常依赖中国的稀土，尤其是您看到的像是迪特，这几乎呢都是从中国来进口。还有产业链的脱钩，加速了对日本产业的国产的替代，以及包含实战化军演、扩大海空训演范围，而且提高频率，对日本的自卫队射入台海的行为，也画出了这个明确的红线。那还包括有一个热腾腾的消息是在我们录影之前宣布的，因为中国直接通知日本说停止进口日本所出口的这些水产品。那现在大家就在想说，是不是接下来压力会越来越大？所以日本有艺人也接连表态了，像是歌手美伊里亚，还有演员呢石野浩二，他们直接在微博上公开表态，说永远支持一个中国。好，想请教韵老师了，您来看高市他踩到的红线到底有多严重？还有说这几把利剑，哪一件对日本来说最致命？非常非常严重啊！这个里面讲的这个4个红线都是跟台湾有关的。主权红线，他讲的台湾有事，学安倍晋三讲哈，日本就有事。我觉得日本就应该有伤势啊！历史来讲的话呢，历史仇恨因为大家都会强调14年的抗日台湾从1895年开始对不对？我们的抗日的话呢，你要加多少年对不对？要加上就进去然后这个政治上的红线，大家不要忘了。就是在这个在韩国的时候 ，APEC 会议当中，这个高市早苗跟这个习近平主席还见面了30分钟对不对？这个就是一个好的开始。高市早苗回头就见了林信义还称之为执政的对不对？那么这个对于这个大陆来讲的话呢，就非常生气那就要把这个台湾问题国际化，因为这高市早苗讲的这种事情的话，也只是很委婉的把所有日本的心里的想法整个说出来。但是日本本身就是日本跟中国就是2个不同的国家，所以你在这种情况下的话呢，我必须坦白讲你刚刚问到的问题就是说旅游禁令的话呢，说句良心话，日本人的话呢很倔强。日本人到目前为止的消息不但是拒不道歉，也不要把话收回来，甚至说高市早苗12月份的时候要参访靖国神社，到里面的话披麻戴孝，哭得死去活来，你就是要做给你中国人看。所以说我可以这样讲第一件事非常重要，这一切都是有预谋的。高市早苗的情况也有预谋，日本的政客也有预谋，那中国的这个政府单位当中的反应那中国的预谋我可以这样子讲就是说在11月7号那一天第一时间内就外交部、国防部再加上国台办同时集体反应，用到最激烈的文字，最后第2天的晚上凌晨1点半召见那个日本驻华大使就叫做奉侍表示什么呢？表示从上到下，这个奉侍这里用的词语，外交词语大家都没有注意到，这里面非常严重。那另外的话呢，我自己的话呢这个我非常了解大陆人的心情因为我自己也是算大陆人嘛。所以说，大陆的整个民情舆论都非常激动。但你刚刚问到我说旅游稀土产业链脱钩包含禁买财产品呢，我觉得这不是重点，这都不会是重点。实战化军演是重点。我可以讲这个预期上来讲，我觉得高市早苗这个妈妈桑讲出来的话，真的把台湾害到了。
用台湾人几乎所有人认为这个仗打不起来。这个仗绝对打不起来，为什么？就是会觉得说，你只要叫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台湾人有这个弹性，但是日本人很傻，日本人没有这个弹性。高市早苗做了一个违背的事情，这个现在实战化的军演的话呢，里面配合这个实战化军演，不是只有在黄海实战演习的实战演习这个3天而已。这实战化军演的话呢，我不晓得你有没有注意到，大概大家都没有觉得消息，整个围台的这个大陆出动的战斗机60几架次。就这几天几乎都是这样子，然后这里面的话呢，出现了一个最严重的一个情况，就是俄国啦、韩国啦、朝鲜啦，整个东北亚地区沿着日本当中都环绕的开始表达有一种都谈到军事上的问题，这个详细的情况等一下可能会有人再谈到，我不愿意多说，但是我会大家想一想，你认为这些都是偶然吗？为什么韩国、朝鲜、俄罗斯怎么突然之间都对日本表达强硬呢？那这些的话呢，难道不是预谋吗？虽然我没什么证据，但是我们必须要从这个角度来想。所以我觉得说，这一次发生战争的可能性非常大。好，谢谢岳老师精彩的点评。我们就要来看到刚刚说到的这4把利剑，因为大家在说，这真的是非常精准的扎在日本的命门上。怎么说呢？其中尤其是稀土的部分，因为日本自认为说现在已经降低了对于中国的依赖，但我们从图卡上您可以看到，事实的情况就是还是有60%就是靠中国。尤其现在呢，全球的稀土加工能力呢，90%就是掌握在中国的手上，以及包括了全球70%的稀土产能在中国。好，那回顾2010年的钓鱼台争议，当时呢，日本的汽车、科技这些产业是完全慌了手脚，尤其当时稀土的价格是一年之内就飙涨了10倍。所以现在很简单的来说，就是现在如果是稀土一断的话，大家在说那日本的汽车、半导体还有军工业可能是全面被垄断了。好，我们要请明宽哥来看了，因为德国前阵子他们被迫要停产嘛，那就连川普这么倔强的川普都不得不低头。好，那现在日本，你就您来看，他有办法可以承受吗？稀土的话，日本当然是没有办法承受，但是我们这个议题要从高一点的地方来看这个大议题哦。刚才老师有说有可能会走向战争的一个边缘，我个人比较乐观。为什么个人比较乐观呢？我认为现在中国跟日本是把这场戏的张力全部张到最大，但其实双方都非常的克制。那我们一则一则来谈哦。其实，在过去这段时间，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发现哦，日本一直有所谓的首相荒。什么叫首相荒呢？日本的首相只要听美国的话，他一般能做的比较久，除非像安倍中间遭遇到了不好的事情。那中间呢，你只要向中国去倾斜的话，很奇怪哦，那个首相待不久所以后面呢，各位可以发现呢，后面的话首相就常常换。所以呢，很多人就说日本的首相像什么呢？像走马灯啊。那走马灯后面等到了高市早苗，高市早苗也是花了9牛2虎之力才上了日本首相。为什么呢？因为自民党跟公民党中间还决裂完之后，后面好不容易就经过了一番波折完之后，可是高市早苗目前在日本的民调高达70%哦。为什么呢？因为大家看到了一件事情，是川普紧紧握着他的手，感觉是爸爸握着女儿，然后呢，突然间从西装里面拿出一张，你要什么？告诉我，我通通会为你满足。这个叫空白支票。但是我们回头来谈到后面的架构就是双方把戏演足，所以我们可以发现哦，日本的外务省赶快去跟中国的外交部来洽谈的当中，这个有一个非常有趣的一个画面，中方也得到了该有的一个回应，然后美国还说哦，他们会从延国的基地撤回了提风系统，所以双方其实是在降温的。但我们谈论到稀土这个就有趣了哈，全世界的稀土呢，它非常的重要。可是稀土呢，它有一个很大的麻烦，是在过去稀土是什么呢？是吃力又不讨好，价格不高。从矿源沿路到湿式的提炼，一直到干式的提炼，有很多不同的一个方法。可是很多人不晓得，缺了稀土，医疗不能动，汽车不能动，电子不能动，太空不能动，通讯都不能动。我就不讲细节。各位还记得吗？单单在今年，欧洲4大品牌，他们说没办法做车了，为什么呢？因为稀土当中有一个叫做永磁磁铁。永磁磁铁它做的叫做永磁马达，它具有很高的一个磁链性哦。后面日本的 Suzuki 也出来投降，我们也做不了车了，我们也没办法做。各位，这单单是汽车。所以后面呢，我们去谈论到川普的一个关税，我个人对于川普我是看不懂啊。川普的关税很多时候他是举着正义的一个大旗，但很多时候是你内容到底要讲什么？各位还记得吗？后面当整个美中握手对于稀土的议题谈完之后，突然间墨西哥跟巴西懵了啊！天哪！中国的关税比我们还便宜耶，
中国的关税比墨西哥跟巴西还便宜耶。但我们可以确定一件事情哦，中国这次在关税的谈判上，他们是处于被动的一个角色。但各位不知道有没有发现，他们每次在关键的时间点，常常可以取得重大的胜利。所以我们只能说，稀土这个战役可能未来在20年、30年当中会持续的演进。但目前从矿源到提炼到最后的一个终端产品来说的话，中国具有优势。美国、欧洲一直说，我们现在要赶快来，要加油，我们要买矿产，我们要建工厂。其实这是需要20-30年的一个功夫。最近美国刚刚去跟非洲提了所谓的矿源保障，但是呢，他们非洲人说中国已经先来了，现在新的货还是要先给中国，后面有多的新开采的再给美国。所以这次中国在稀土这个领域当中的话，可以说是打蛇打七寸，打的整个美国跟欧洲跟先进工业国打的是哇哇叫啊。是好，除了从经济上来看，其实在外交层面，大家也在分析说，拿日中两位领导人的外交层级高度来看，因为分析认为说蛮讽刺的，日本呢是背信忘义，说背后对中国下毒手，但是北京方面呢，对大国的外交当中反而是展现了这个成熟度，因为像是中国就信守跟川普的承诺嘛，履行了釜山协议，用这个高价买下了14船的美国大豆。那现在大家在关注说，好，中日关系闹得这么紧张，那美国的态度到底是什么？美国现在悄悄的把这个延国基地部署的提风飞弹撤了回去，而且川普面对镜头的时候，他直接说，其实美国很多的盟友不是朋友。外界就在看说，北京现在是很守信，但是日本反反复复。那大家也观察说，美国现在对日本的态度是不是比较冷淡？是不愿意帮日本来善后吗？还是在跟日本做切割？干哥都已经弄到全球头条了。川普，你倒是讲话啊，对不对？我们日本现在被国际围攻了，怎么办呢？老大哥帮帮忙，不帮为什么？当然不帮，为什么？我们才刚刚，敏宽刚刚讲的稀土才刚刚讲好，现在又有一样刚讲好了。我跟你讲，14艘船已经开始往中国开动了。为什么？总共载了84万吨的大豆。哎呀，我跟你讲，其实川普晚上睡觉的时候，他一定会想说，终于卖出去了，终于卖出去了，船终于开出去了，我可以被农民少骂一点。等一下，我没有这样而已，后面还要再买1200万公吨。大陆外交部已经承诺，到12月底，我会再买1200万公吨，当然没有像以前那么多。通常每年到现在，中国已经买了这个美国大豆3000万公吨了嘛，可是今年大概只有2000万公吨左右啦。那这一批14艘船已经出去了，从墨西哥湾开出去了。川普心里在拍拍手鼓掌，所以高市你搞这个大麻烦，现在叫我怎么在言语上面去帮你忙，很难呐，你知道，因为你会掂量嘛，外交辞令都是这样，看对方的反应，你决定怎么说，你硬一点，我软一点啊，我硬的时候你就必须要软一点。那你现在从头到尾你看今天早上那个画面，你看那个刘劲松，中国外交部那个亚洲司长刘劲松去看金井正章特别跑去看他，两手插在口袋里面，你讲你的，我听我的啊，然后一脸不屑，也没有太多的反应啊，然后但是记者问他，他还会讲哦，请问一下你们会面的结果怎么样啊？很严肃啊，很严肃就说明了一切嘛，也没有说我骂他啊，他也没有哭着跟我求什么，那你就从这画面里面就可以看得出来，中国的态度是很一致的啊，从薛健到刘劲松，甚至到环球时报啊，他们讲的话都是一致的。在这种情况下，国家意志是一致的。所以高市早苗你没有什么选项，但是金井正章也讲了，很难收回，不可能道歉，那会怎么样啊？那是不是要再事态继续恶化下去？我们现在看这个情况哈，说句实在话，我觉得还是最后由美国来出面还价，办一个什么会议之类的才有可能，不然的话，我跟你讲，这件事情我怎么看都看不出来，因为以日本的态度而言的话，他是不可能收回他讲出去的话。是。那可是这个不是只有中国现在对他这么有意见，而是周边国家开始都有意见了。那在这种情况之下，高市，我觉得他的首相之路比我想象的还要短命。
好，现在外界在观察说高市早苗是不是把日本整个拖向了地缘深渊呢？就是因为这一句台湾有事论，大家在说踩到了中国的主权红线。那日本特使您看到急急忙忙赶快飞到这边，要来北京要来灭火，但是您可以看到，其实中国这方的态度呢，中方官员是双手插口袋，被认为说显然这个怒火并没有平息，而且越烧越旺。我们就来看一下当时的画面。好，现在中日双方的关系真的是越来越紧张，但是呢，现在大家在说高市早苗好像不但没有要灭这一把火，而且反而是往火堆里在倒汽油。因为日本媒体在爆料说，高市可能会在12月26号的时候，刚我们来宾也提到要突袭参拜靖国神社。好，时间拉回到2013年，其实安倍晋三就是选在这一天，他用首相的身份去参拜了靖国神社。但是这个举动呢，不但是挑衅，而且是赤裸裸的把这个历史的伤疤揭开来，把中国的国仇家恨踩在脚底。好，大家就在想说，高市这个举动参拜靖国神社是豪赌吗？还是说高市现在就是全面失控了？那岳老师，你来看北京方面呢，会怎么样让日本付出代价？我觉得这一次问题之所以严重的话呢，最主要是有4个方向的啊，这个让这个北京觉得非常不爽。那么我前面要讲到，刚刚这个刘劲松跟这个金井正章啊，他们之间的话呢，确实应了现在时下一句很流行的话了，就是说刘劲松是从容容啊，2个手插在2个口袋里啊，然后那个金井正章呢是匆匆忙忙了啊，还没有连滚带爬，其实也差不多了哈。那么我要顺便要解释一下，跟刚刚他讲，2个手插在2个口袋里的主要的目的就是不握手。这是外交动作，这是不握手。这里面实际上大家要了解。然后呢，针对于日本人呢，非常要面子。那这个金井正章呢，急急忙忙跑去啊，真的是有一点这个匆匆忙忙啊。我觉得他去的时候呢，他不得不去啊。他其实是负责大洋洲事务的，他这边要测探一下口风，大陆生气到什么程度？大陆生气的主要原因有4个方面。第一个的话呢，高市早苗用的语言啊，它的 implication， 那它含义上是的确燃起了历史上的仇恨，因为他用了存亡危机的时候啊，然后呢918事变也是存亡危机，77事变也是存亡危机。整个日本侵略中国的过程当中的话，常常用了这套借口啊。这个虽然是借口，但日本拿来当这个军国主义的发展，就发动战争的主要目的就是为了日本的存亡危机。这是第一点。那第二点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后续的发展啊，后续的发展的话呢，整个过程当中啊，高市早苗不但是死不认错啊，而且后来讲话一次比一次的狠。为什么呢？我可以告诉大家一件事情，就日本高市早苗刚当选这个首相，刚在川普面前的话呢装可爱，然后在印尼总统面前把椅子拉近距离，表现的都很可爱的这种感觉啊，深受年轻人的喜爱。年轻人当中82%支持他，年轻的女性88%支持他，全日本人的话呢，年轻人18岁到30岁人通通支持他。所以后续的发展，那民意的话呢，基本上也高居不下，就是大陆无论如何怎么样警告，都至少有46%以上，甚至60几、40几。整个民意来讲的话，以日本现在的首相的领导地位来讲的话呢，这个比例实在是高的有点不像话，让中国本身来讲真的是面子拉不下。最重要的是政客当中讲话的有几个人哈，鸠山由纪夫啊，说他小狗叫来叫去，对不对？野田佳彦讲说你根本很不得体啊，你没经验，对不对？然后呢，最严重的是石破茂讲，一开始就第一个就反应，但是很遗憾的，这3个人都不重要。真的是麻生太郎没讲话啊，有影响力的人都没讲话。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呢，你可以看得出来，那大陆目前为止的话呢，真的是因为很生气，所以刘劲松跟这个金井正章里面的表现的态度是告诉你啊，你看这个大陆的这个外交官的话呢，每一件事情他们都是有动作的。其实，因为我们长期没有外交关系，所以我们对于外交官的训练，就是基本上变成爱不爱台湾的这种观念了。其实大陆的外交官，他每一个动作，他讲的每一个字、每个词，那么这次当中的话，最重要的外交部的里面所展现出来的，一个是发言人叫林健，另外一个是日本的总理事叫薛健，双剑齐发，他们讲的事情真的比较严重。一个林健就问你日本到底要干嘛？你对台独要发出什么讯号？你回答一下。到目前为止，日本没有回答。那个薛健更不要讲了，直接把这个莫名其妙冒出来头给砍下来。我今天上午还跟一个日文很好的学生问了一下啊，他说他的话就这个意思。是好，现在呢，刚刚
岳老师帮我们提到了，现在日本的年轻人是真的蛮喜欢高市早苗，也可以说他在日本的民调真的就是居高不下。但是我们往外看呢，现在日本的外交，大家说是不是全面失控了？因为除了上任不到1个月，现在中国方面气炸了。那我们看到韩国也因为独岛的问题召见了日本公使，提出了抗议。而且您从图卡当中看到了，国会议长直接要求日本说，必须要展现出对2战的真诚反省，还有负责的态度。俄罗斯方面也是出口警告，说对日本外交官等30个人寄出了入境的禁令，而且在北方4岛展开大规模的军演。那北韩呢，无独有偶公开批评说，日本撕下和平国家面具，暴露了战争国家丑恶嘴脸，而且警告说，日本挑衅的话是要付出代价的。好，现在大家在看说高市的路线现在蛮激进的，1个月之内哇，一口气得罪了中俄韩朝这4大国，也让其他的亚洲国家其实感到蛮紧张的。所以，盖哥就您来看，日本的外交再继续这样发展下去，会不会陷入全线孤立化这样的困境呢？高市早苗，你绝对不要因为你的民调升高而窃喜。我可以告诉你，日本年轻一代根本不在乎政治。更不在乎国际局势，跟我们台湾小孩一模一样。他们连他们自己的定位都搞不清楚，所以你以为从这个来自这些年轻人的高支持率对你有什么帮助？你要回归现实，你要回归为什么中韩以及俄还有朝4个国家现在都对你表现出强硬的态度，那就是因为你最近的这些言行会导致这些国家侧目。当然会侧目啊！什么叫做存亡危机？存亡危机事态的意思是什么？意思就是说，万一发生了这个不确定的情况之下，日本要再武装吗？其实再武装这个议题，几十年来、半个世纪以来，都是亚洲周边国家所害怕的，很忌惮这个问题。日本它因为宪法的规定，它不可以再武装它的这个部队。那如果说它能够它现在派驻海外，它只能就在一种什么，就是一种人道救济的那种状况下，但是它绝对不能成为一种派兵也就是说，波斯湾战争打得多凶，没有日本军队，没有日本自卫队，为什么？因为你在宪法不准你派。现在你高市早苗，你突破这个禁忌之后，所有国家侧目。我跟你讲，远在澳洲1万公里以外的澳洲，他都侧目，为什么？他最害怕这个，因为澳洲吃过亏的嘛。澳洲、纽西兰、印尼，每个国家都怕再吃这个亏，所以邻近的国家那更不用讲了。高市早苗据说12月26号要去参拜靖国神社，我看是真的。他现在都不敢讲话，为什么？因为我真的要去啊。为什么？因为我要继承安倍的遗志啊。安倍13年前去过啊，当时去的时候的结果下场是什么？就是稀土不给啊，大家还记得吗？北京当时就说你这样搞的话就不给。这13年来，日本受到教训了。本来是9成靠大陆，现在5成靠大陆而已了。他们已经赶紧想办法弥补了。可是那时候真的非常严重啊！所以大家晓得说，你如果说你真的去参拜靖国神社，就有点像纳粹集中营一样，那是永远的耻辱。但是日本的民族性很奇怪，他认为这些人是英雄。这些靖国神社3种人啊，一个什么日俄战争。还有什么中日战争，还有一个太平洋战争，3种人，这3种人他们派出去的都是侵略者，都是各国厌恨的人物。结果他们现在供在靖国神社里面246万名官兵的香的牌位，你去参访他，你就是怎样？你就是不尊重周边的国家，尤其是南韩、跟台湾、跟大陆。所以大家就晓得说，他如果胆敢去的话，那他就跟周边国家干嘛？就是宣战。所以俄罗斯说，我现在开始举行军演了特别针对北方4岛举行军演。北方4岛哪4岛？国后、泽捉、色丹、池武这4个岛，这4个岛的争议已经80年了，到现在不能够解决。俄罗斯再次军演就是告诉你说，不可能解决，我不要跟你谈。那日本到现在你看得罪大陆以后，俄罗斯对他也那么强硬，朝鲜也不遑多让，韩国为了独岛也是这样，你就觉得四面楚歌，川普来帮忙吧，没人要帮你。
好，确实，那日本这样动作频频，大陆方面是怎么样反击？我们就来看到，因为日本从1956年加入联合国之后，隔2年，1958年就非常开始很积极要争取非常任理事国的资格嘛。其实这70年来呢，一直有机会就想要希望可以得到这个安理会的常任理事国的资格。对日本而言，这也被看作是他们战后国家正常化的最后一步，所以历任首相其实他们心中都有这个梦。但是现在中国驻联合国代表就直接宣布了，说日本根本没有资格成为联合国常任理事国。好，大家再看，就因为高市的这一句话，让这个日本的这个入常梦是瞬间清零了吗？这个议题要分成2个层面先来说。我们现在说第一个层面，台海的一个问题是全世界的问题，因为台海当中包括了亚洲的一个航线，包括了能源，包括了电子产业等等，这个我们就不再赘述但之前驻韩美军有说过，未来会有2个任务，一个是防卫朝鲜，另外一个就是台海介入。就是台海如果有事的话，驻韩的美军，韩国不加入驻韩的美军他要加入。今天意大利媒体直接说其实中国很怕一件事情。我刚刚跟各位说，中日2国极度的克制意大利媒体他说，中国最怕的就是万一日本再武装，同时去介入台海的话，同时美国跟台湾跟日本的一个介入，会不会对中国比较有利？这个是不一定的这是不一定的，先有这个条件。但是我们来说这个入常讲到这个入常梦，日本就真的难了为什么有真的难的呢？我们去把那个联合国的定义先抓出来联合国的5常是哪5常呢？很简单，2次世界大战当中带领着全世界去打败那个邪恶轴心的，叫5常。所以当时中国、英国、法国、美国、苏联后面改名叫俄罗斯。那我们来看谁被撂倒？撂倒当中，第一轮是日本、德国跟意大利。所以那时候最早的时候，这3个国家是美军进去托管，它的定义叫托管。后面发生了韩战，韩战完之后又托管了一个地方叫做韩国。所以简单的说，就定义上来说，如果我们就联合国的定义，它要入常，这个是有它的一个困难度的。第二个，日本当然有它的一个强度日本的强度是它目前在全世界的经济是排前5大。目前美国、中国、印度、德国、日本大概就是5大当中在盘旋。军事的话大概是排前10大，但就定义上来说，这是第一个比较麻烦的定义。第二个是你要跟中国去在联合国当中比投票，连美国都比不赢。为什么连美国都比不赢呢？我来跟各位说在过去40年的过程当中，美国人曾经叱咤风云，但后面美国人发现要经营国际关系好累又要人，又要钱，又要不同的语言。那过去是所有的人都到美国去读书，那很简单，最精英的人都去英美读书，以后这些人当总统呢，当然是比较亲近我们可是过去40年当中，中国很认真的在经营非洲、中东、拉美等等的关系。所以呢，要人给人，要钱给钱，你有什么需要？而且他们也说他们不会像过去殖民地的一个时代去来殖民你。那中间有很多的因缘际会啦，所以我们简单的说在联合国比投票的话呢，现在美国都没有办法撂倒中国的情况之下，日本要入常，看干蛋供3个字。不可能。中国大陆现在即将迎接在9月3号这一天会举行的中国人民抗日战争暨世界反西斯战争胜利达到80周年了。这一天也会顺便的举行阅兵的仪式，预估呢这个中共总书记习近平会来发表谈话。那么现在呢，其实在中国大陆的内部，尤其是在北京这边有一个阅兵村村民都已经人民在里面都已经说呢，每天早上几乎都会听到这个有训练的口号声，是非常的大声的。那么预估呢，现在在5月初而已，就已经开始有部队开始进驻到当地去了。离9月其实还有一段时间就已经做好了准备。另外，我们要来看到这一次会聚焦哪一些军事上面的武器呢？这是来自于中国大陆的军事评论员他做的分析。上一次的阅兵可以看到现场有歼20，不过还是只是少量的。预估呢，这一回会有大批的这个歼20现身。另外，这一次的主力战机的重点还会放在歼16跟歼35战机，可能都会成为这次大阅兵上面的重点的武器了。所以节目一开始，我们来关心9月份的大阅兵，现在5月就已经提前部署了。这会是习近平任内最大规模的阅兵吗？政治战略上面有哪一些讯号？委员怎么看？这个讯号基本上有一种常规的，跟有一点比较特例的。我们先说常规的部分，大概是每10年至少阅兵一次嘛，而且都趁着抗战胜利的名义跟时间来做这种大型的阅兵。
所以每一次的阅兵，我们要看到的是解放军他展示给大家每隔10年的进步状况是什么样。第一个就是常规性的，那比较特殊性的就是说，每一年他都会想办法做一些让人眼睛为之一亮的产品啊。那以目前来看的话，宋中平讲的，如果是确实是真的展这3款战机啦，就是什么意义？它2款自制的第5代战机统统推出来了啊，就是歼20跟歼35。这2款是中国大陆完全自制的2款第5代战机。现在全世界有能力做2款以上的这种第5代的战机啊，只有中国跟美国。10年前中国也没这个能力，但是10年后中国就端出来2款第5代的战机。第5代的战机的特色啊，都是重型战机啊，比如说这个歼20的最大推力的重量是37吨，歼35比较小是28吨，但是20吨以上我们习惯上都称之为重型战机哈。那歼16又比较特殊，歼16是苏凯27 SK 转型设计而来的，它是由苏霍伊设计局跟沈阳飞机公司共同设计的，它重量很重，它带有一点轰炸机的味道，是属于战轰机类型。它有36吨，那2马赫啊，这个作战半径是1850公里，所以很明显的，这是一个战斗机加轰炸机的设计格局。那这一次他把它展示出来，是过去没有的，是过去没有的，所以这一点是在表达说，我的武器有了一个高度指数性的一个成长。那空军如此，那海军当然更精彩了。海军当然不可能把航空母舰拉来阅兵了，但是至少最基本的模型概念会推出来，那在陆军方面呢，也应该相当可观。中国大陆的一些火龙弹就是这种火箭炮等级最高的叫火龙弹。现在大陆上的说法是说，如果这个火箭弹攻击的距离是在200公里以内，我们就称作常规的火箭弹。但是如果超过200公里，像到400-500公里，那是要有很强的制导能力。他们就这边给它取一个名叫火龙弹，所以是用这种2个规格，它有可能会展示。因为台海战争，其实中国大陆最大的威力就在这火龙弹，因为它精准度奇高，不像传统的火箭弹哦，要打成一片才打得到。那火龙弹是精准度跟导弹短程导弹相距不远，所以对于这个台湾的应该说西半部啊西海岸的各种战略的目标的话，火龙弹的威胁很大。它还有个特色，它成本低。精准度高，不像导弹，精准度也很高，可是成本很贵啊，成本很贵。那陆军、海军、空军，当然不排除它会展示出几款的对美军具有这种反介入、区域阻遏的一个作用，所谓的 A2AD 哈，Anti-Access and 然后 Area Denial 好这种。那第5代战机包括歼16都有这种区域拒止的作用。那海军的舰队更不用讲了，驱逐舰、万吨驱逐舰，它就有很强的区域拒止跟反介入的能力，因为它的驱逐舰所携带的一些这种导弹的数量，动不动垂发就是一个舰队这几百个垂发系统，就垂直发射系统，那种对于密集攻击美国的航空母舰的舰队。那个是有很高的一个威慑力的，所以每一样产品在10年前是没有的，这一次全部推出来，也在向美国，尤其是全世界告诉说，中国的崛起不止在经济上崛起，在军事上也崛起，这是中国可能会在这一次阅兵里面要传达给全世界。好，所以我们看到中国大陆的这次大阅兵，现在几乎就是陆海空，从5月份开始就已经做足了各种的准备，也包括这种区域拒止相关的武器哦。那么其实我们要特别今天也来关心这当中在空中展现的这个战力，尤其现代化空战，大家上次看到了印巴空战，预警机变得特别的重要，所以这一次其实军事迷也特别的聚焦在预警机上面，尤其现在
近期频频现踪的就是空警3000预警机。这一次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是它装配了国产的涡扇20发动机，而且现在呢正在密集的试飞。照片上我们看到就是这一台空警3000，那它搭配了加油机之后呢，就会具备更大的续航力，还有它的这个侦搜能力。预估呢，包括它可以俯视地形遮蔽区，还有侦测低空飞行的这一些敌机跟飞弹等等。现在已经在密集的试飞了，是希望9月份大阅兵年呢一起来现身吗？那么这一款空警3000相较过去的空警500或者是空警2000，侦搜能力有哪一些性能上的提升？纪文总编怎么看？当然，空警3000是这个解放军未来最新一代的空中预警机。它的综合性能来讲，自然跟第一代的空警2000，还有第2代的空警500，甚至海航的这个空警600，就是全面的提升。全面的提升主要分2个部分。那第一个部分就是载台，那我们都知道它采用的是运20B， 也就是换装涡轮20国产大涵道比发动机的运20。它与之前的运20基本型有什么不同？就是动力系统强化。我们大概估算一下，它的动力系统跟原来使用的2制这个 D30发动机相比，每一具大概推力增加在15%到20%。这个有什么好处呢？可以让这个载台装载更多的设备装备。那另外，由于这个新的发动机比原来2制发动机要省油很多，因此赋予它更大的航程。因此，对于预警机来讲，这个载台飞得更远，那装的更多，自然你上面的包括雷达，还有一系列电子设备，甚至说散热设备等等，它可以装载的更复杂、更多的东西。那这就是它载台这个提供的巨大优势。那另外就是空警这个3000，它的预警机最重要就是它装有空中的这个大型的雷达。我们从外形就可以看到，它这个机背上背着一个大圆盘。那这个雷达其实采用的也是最先进的雷达。是否会采用这个最新的半导体叫做氧化镓？那我们还不知道。但采用氮化镓绝对是。那相对于欧美国家，目前普遍这种相位阵列雷达还采用砷化镓这个比较前一代的这个半导体。那这个氮化镓有什么优势？就是它的功率可以大幅提升，大概是砷化镓的10倍。因此赋予这个雷达看得更远，那看高干扰能力更强。它看得更远的优势就是针对一般的飞航器之外，对于隐形飞机这种逆中飞机，它也可以看得更远。比如说原先传统雷达针对这个逆中战机，它可能可以看到只有100公里。那如果采用氮化镓的话，它可以看可能倍增200公里。这个对于预警机就非常重要。否则它在空中遇到逆中战机，对它进行这个快速打击，在这么短的距离的话，哇！它已经在它的这个空对空飞弹的这个打击范围，因此这个预警机面对这种空中目标，这个它是这个非常担心。但如果这个空警3000采用更先进的氧化镓雷达的话，大家认为它和现在的砷化镓相比，它可能探测距离，特别针对这种逆中飞机，不只是2倍，可能3倍、4倍，这对它未来作战来讲，会提供很大的优势。而且除了空中管制预警以外，它还具备比较好的空中指挥能力。这就涉及一些目前中国大陆擅长的通信技术的优势，尤其是未来整合 AI， 一架飞机一个工作台，它可以操控好几架无人机。以前我们的无人机认为，一个人操作一架 ，AI 的辅助，它一个人可以操作5架甚至10架。因此，它未来具备的能力，除了我们传统认知的预警、空中管制以外，更重要就是如何导控那么复杂的一个作战系统。因此，它变成一个很多功能的空中强有力的管制平台和作战平台。好，所以有了升级版的，不管是这个预警机或者是整体的 AI 系统之后，就能够更清楚的找到这个敌军的目标。那同时呢，我们也来看到大陆央视这个时候就在同时间释出了一个是火箭军东风10A 的巡航
导弹的实弹的演训画面。这个其实是中国大陆它自己自制的导弹，远程地对地巡航导弹。现在根据了解，射程高达了1500公里以上，等于说可以直接覆盖在包括了第一岛链，还有印太地区，甚至是南海等等。在这个时候，其实离9月还有一段时间，释放这个影片到底有想要释放什么样的战略讯号？接下来东风10A 它对于整体的第一岛链，还有刚刚不管提到的南海或者是印太地区，又有怎么样的战略威胁？赖老师怎么看？这个当然很重要，因为这个导弹是中国是第3个国家，因为之前是美国跟前苏联他们做了出来，现在中国大陆是第3个国家自己做出这种导弹。这种导弹它的弹头可以装高炮弹，也可以装核弹头，所以它可以攻击大型的船舰，它也可以攻击一些重要的军事目标，它也对于人员也可以造成大量的杀伤面积。那这种导弹，它的因为你刚刚讲的是巡弋导弹，巡弋导弹就是说它是属于涡闪的发动机，它跟我们一般的这种弹道导弹不太一样。弹道导弹打出去以后，它是惯性飞行这样子啊，你一般来讲你可以去侦测、计算它的这个飞行的路径跟有可能的落点啊，然后去进行拦截。巡航导弹不是，它打出去以后呢，它可以进入水平飞行。也就是我从不管，因为它目前有3种发射方式，一种是从船、从军舰上发射，另外一种就是从这个轰6K 空中来发射，第3种就是从地面，也就是导弹车。从导弹车里面，它就机动性了，它是轮型车辆带着走，所以它可以藏在这个丛林里面，可以藏在山里面，它一拉出来，它就可以开始发射。所以它的这3种发射方式，这次展示出来的是在岭南的，就是南部战区啊，它所展现出来的这股导弹，是它打出去以后，它可能是先往上打，接着它就进入水平飞行。进入水平飞行的时候，它就大概在距离地面50到150米啊这样的一个高度，你雷达很难侦测得到，因为它是水平飞行的，而且很贴着地面在飞，也可以贴着海面在飞。很难侦测，它的速度大概在0.65到0.75马赫啊，速度比较慢，但是问题是你侦测不到啊。那这种导弹等到它发现目标以后，它可以再往上爬升，然后对你进行俯冲的一个攻击。那我们刚刚讲，它可以装战术核弹头，也可以装高炮弹，所以它对于你的岛链的军事设施或是你的大型的船舰，它当然构成威慑力嘛。原因在哪里？它可以打到150公里到250公里左右。那所以你不管你的航母，你一进来，它打出去以后，你的航母的雷达你还找不到它，可能你已经被锁定了，你不一定知道。那它在水面中这样子一直飞的时候，它看到你了，你还不见得看到它，因为它可以透过惯性，它也可以透过卫星制导。所以只要卫星或者雷达它抓到你，例如说北斗，啊，假设北斗把你定位住了，那它本身就可以根据它的定位的方式去直接攻击你，而且随你怎么走，因为它的飞行的制导的一个功能，它本身的摧毁力就大。那这款导弹为什么在这一次展示？那就代表它已经编列给部队了。那由于他们一直强调93阅兵的时候，一定是现行的装备，那也就是说都已经编发到部队里面去。所以大陆这次要向美国、向相关的国家展示，就是说你来试看看，你1500公里到2500公里，你根本进不来。我们有各种方法来打你，不管是用船、用战机啊，我们还有用地面的方式来打你。不只是东风17、东风21，还有这个东风10A 都可以打到你。